如果我们能够在东南亚的工的产业链做好水平跟垂直整合的话，那台湾在东南亚的这个产业链里面就真的就可以扮演一个关键的角色。2.0 的概念哈，第一个就是我们希望在全球化的供应链重组的时候，我们能够在协助台湾的业者在东南亚地区扮演一个关键的角色。因为当然台湾本来在全球的产业链当中就扮演很关键的角色，不管是传统的产业还是资通讯的产业，那更何况我们是资通讯的强国。那现在这个整个因为美洲贸易大战的关系，特别是在后新冠肺炎疫情之后，这种全球的产业链一定会重组。那东南亚现在就是重新建构一个新的产业链的一个可以说是最被看好的地区，除了说积极联系我们国内的企业界之外，希望能够促成台湾跟日本企业在东南亚供应链的合作。第二个重点就是我们如果把东协当作是我们内需市场的延伸的话，那东协的物流跟通路对台湾的业者来讲就极其重要。所以我们 2.0 版的新南向政策是希望能够在东协能够帮业者打开通路，那能够帮业者建立展示行销物流的中心。那当然这个受到疫情的影响，这些实体的活动现在暂时是没有办法展开，将来只要等到疫情趋缓，国际交通能够恢复正常，那我们会尽快的能够在东协来推动这些构想。我们希望在东南亚呢，不但是能够做到水平整合，也能够做到垂直的整合。那这个呢，就需要政府跟民间业者大家一起来共同努力。如果我们能够在东南亚的工的产业链做好水平跟垂直整合的话，那台湾在东南亚的这个产业链里面就真的就可以扮演一个关键的角色。